室友怀孕了，她穿着我的衣服去妇科检查，被人拍到发网上，所有人都骂我不检点，未婚先孕。室友默不作声，想把脏水泼我身上，被拆穿后还自导自演流产，想拉我下水。上厕所的时候，隔间外有人在八卦，顾青青真的怀孕了吗？这还能有假？千真万确呀！没想到清高的校花私下中不检点，听说她玩的可花了，高的矮的胖的瘦的，只要给钱就可以，真不怕得病啊！我蹲在地上，心里窜起一股无名怒火，无缘无故是谁在造谣？我砰的一声冲出隔间，把外面的人吓了一跳。一名短发女生阴阳怪气，有的人表面上是清纯校花，骨子里却那么星号星号，从来没被骂过。星号星号，我也来了火气，我一把拽住她，不用指桑骂槐，当着我的面说清楚。短发女生惊叫出声，表情嫌恶的挣脱我的手，好像我是什么脏东西。别拿你的脏手碰我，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学人未婚先孕，我们学校的脸都被你丢光了。旁边的人帮腔，你们离顾青青远点，要是害她流产了，小心她碰瓷。闻言，所有人瞬间离我3米远。我攥紧了拳头，谁说我怀孕了，谁造的谣？短发女生一脸鄙夷，造谣人证物证都在，你还想狡辩？你把话说明白。话没说完，周围人齐齐跑开了，我气得浑身颤抖。为什么一夜之间我变成了私生活混乱、未婚先孕的大学生？我稳住情绪，拿出手机，当机立断登录学校论坛，果然看到了置顶的帖子，热度还在不断上涨。金清纯校花竟然在医院干这种事，呸！图是一个女生看病的背影，手里有一张模糊的孕检单，穿着跟我同款的连衣裙，发型是跟我一样的黑长直，乍一看几乎就是我本人。今天凌晨发布的帖子下面已经密密麻麻盖起了高楼。我去，这不是顾青青的熊猫裙子吗？孕检怀孕，问了她不是没男朋友吗？怎么怀孕了？没看到正脸，也许不是顾青青吧。画一个几条为我说话的，下一秒被淹没在讨伐我的大军里。为他说话的人肯定也是一路货色，顾青青就是个浪蹄子，之前追他还不屑一顾，转眼肚子都被人搞大了。这洗白评论几块钱一条啊，带我一个呗。我亲眼见到他上了一个老男人的豪车包养实锤了，这老男人生孩子我都恶心吐了，为了钱连尊严都不要了，世风日下呀。这个男的很眼熟啊，好像在哪见过。强哥有几个小钱，不知道能不能包养他几天。顾青青的身材长相绝了，就算是个二手的也留言。天还在不停刷新，网友们举起手中的键盘，加入辱骂校花的狂欢，污言秽语不断。此刻他们是正义，他们是网络裁判，他们不在乎真相，只想把高高在上的人拉下神坛。我气得胸口疼，拳头捏得咯咯作响。是谁穿着我的衣服去孕检，扮成我的样子，用意很明显。我死死盯着这个背影，越看越熟悉。回到寝室，宿舍3人都在，他们不约而同看向我，神色各异。室友周梦蝶磕磕巴巴青青，你不会真的怀孕了吧？我能不能当孩子干妈呀？寝室长李云推他一把，笑骂去，干妈已经被我预定，你争取2胎的吧。说着，他向我走来，小心翼翼摸了摸我的肚子，青青，你也瞒得太好了，要不是有人爆出来，我们都不知道孩子几个月了。我感到一阵气闷，连最熟悉我的人都认为那是我，不得不感叹这场陷害很成功。我一把拍开他的手，咬牙切齿，那张照片不是我有人冒充的。李云脑袋宕机了，差点怀疑人生，栽赃陷害。我们不是在演宫斗剧吧？我沉下声音，照片是昨天拍的，昨天上午我们在上课，下午没课，我回家住了1晚，根本没去医院。照片里的人穿着我的裙子，肯定能进出我们寝室，身高还跟我差不多。我的话意有所指。李云跟周梦蝶渐渐瞪大了眼睛，你是说刚要说话，手机突然响了。电话里，辅导员语气委婉，顾青青，网上的事是怎么回事？校领导都知道了，闹得沸沸扬扬，影响不好，你的奖学金可能要换人选了。我脑袋嗡的一下，血气快速上冲，不是我做的，凭什么算在我头上？不公平，钱我可以不要，但你不能抢。我不接受，我压着一股怒火捕风捉影的谣传而已。学校不分青红皂白定了我的罪，这就是百年名校的处事风格吗？这件事我会查清楚，我的奖学金谁也不准动。辅导员被这么硬气的话，气到语气严厉，顾青青，即便那人不是你影响，也已经造成了撤奖学金是小严重的，还会处分你态度，给我放端正一点。态度放端正，难道要我跪下来认错吗？我咬着牙艰难吐出几个字，我会查清楚，奖学金不可能让给别人。电话那头一锤定音，经过学校一致决定，奖学金给到刘子涵同学，以好自为之吧。然后啪的挂掉电话，我胸口剧烈起伏，胸腔里的怒火几乎冲破胸膛冒冲。我很好玩吗？刘子涵，我一把掀开下铺的被子，刘子涵假装揉了揉眼睛，神色不满，我睡得好好的，为什么吵醒我有病就去看病？别来我这发疯，不愧是一票之差落选校花的人，就连头发散乱睡意朦胧的样子也俏皮可爱。但我不吃这一套，我盯着他的眼睛直接质问，昨天下午我回家了，他们2个去逛街了，寝室里只有你，你偷了我的裙子去医院，照片里的人明明是你。刘子涵表情鄙夷，面露不屑，你自己干了见不得人的事，想赖在我头上？呸，我才不替你背锅栽赃人，以后还倒打一耙。我彻底沉下脸，不承认是吧？我掏出手机行啊，那我让警察叔叔评评理。听到我要报警，刘子涵眼里闪过一抹慌乱。
他抓起枕头，猛地砸向我的手机，手机啪嗒一声掉地上，他明显松了一口气，我为什么要冒充你？你不要血口喷人，你有证据吗？证据？我翻出帖子上的照片，这人手臂有痣，我根本没有有痣的人是你。刘子涵捏紧了被子，手臂上有痣的人那么多，你凭什么说是我看他一副死不承认的样子？我知道讲道理是说不通了。我翻出刑法第246条，盗窃数额在50万以上，数额巨大，处10年以上有期徒刑或无期徒刑。你偷了我的裙子，我的裙子价值100万，你要是主动承认去网上澄清，我可以不追究，不然的话等着坐牢吧。100万。刘子涵看向我的眼神不可置信，抢劫吧，你反正不是我做的，我无话可说。说完，他扭头倒在床上，一副不配合的样子。我也不再废话，捡起地上的手机报了警。接线员表示会在半小时内出警，见我动了真格，坐在床上的人真的慌了。刘子涵急得跳下床。顾青青，你疯了，不就是件小事，你至于吗？你是不是觉得警察闲得慌？边上，李云看不下去了，什么叫做小事被全校骂？星号是小事，被开黄腔也是小事，奖学金也没了，这福气给你，你要不要？刘子涵脸色难看，一会青一会白，见我不为所动，他直接拉住我的胳膊，脸上是明晃晃的威胁。顾青青，你非要做这么绝事吗？我亲眼见到你上老男人的豪车，你敢报警我就去举报，你以为你比我好到哪去？还不是被老男人睡得星号，装什么？啪的一声，我的巴掌打到他脸上。刘子涵又惊又怒，我越想越气，又用力扇了一耳光，捂上我爸的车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我正在气头上，打人的力道自然不轻，手还在隐隐作痛。刘子涵捂着火辣辣的脸，眼神里都是难以置信，一是不敢相信我敢动手，二是震惊于我的话，他是你爸？刘子涵眼神闪烁，明显没有之前那么嚣张了，不过还是不肯松口，说谎也不打草稿，他怎么可能是你爸？我冷着脸没说话，根本不想搭理他，拿出手机给赵叔发了条消息，问他有昨天的监控视频，然后坐在椅子上不理人。刘子涵僵持在原地，周梦蝶跟李云面面相觑，有点手足无措。时间1分1秒过去，窗外隐隐传来警笛的声音，刘子涵扑通一声跪下，声音里带着哭腔，青青对不起，是我鬼迷了心窍，我怀孕了，但是我害怕被人认出来，不是故意要穿你的衣服，我已经把裙子还回去了，你让警察回去行不行？要是让我爸妈知道了，他们上了年纪肯定承受不住。青青，你忍心吗？他越说越激动，说到后面，整个身体都颤抖起来，无法想象即将承受怎样的流言蜚语，甚至是牢狱之灾，这跟他设想的完全不一样。李云没有被他的表演唬住，他狠狠瞪着刘子涵，你少给我道德绑架，你要不做这糟心事，你爸妈啥事儿没有，别赖在小小身上，你怕被认出来，那就去买件新衣服，穿别人的算什么事儿？你就是故意的，少给自己找借口。刘子涵被当面拆穿，脸上浮现出一丝难堪，随后他哭得泣不成声，我知道错了，青青，你放过我好不好？我还是没说话，他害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我爸妈的感受呢？寝室里回荡着刘子涵的声音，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看起来好不可怜。周梦蝶有点心软，毕竟是3年同学，她试探着开口，我见过刘子涵，爸妈确实看着身体不太好，应该也受不了刺激，要不别报警了，我们帮你澄清，照片里的人不是你刘子涵的事儿，要不就算了，我有点心寒，一句话堵了回去，我挨的骂，被开的黄腔，还有奖学金，也这么算了吗？人在家中坐，锅从天上来，明明做错的人不是我，却要承受莫须有的骂名。到最后，他来点鳄鱼的眼泪，所有的事情就要一笔勾销吗？反倒成了我没有同情心，我是那个坏人，凭什么我憋着一肚子气，没等来警察，倒等来了气喘吁吁的辅导员，还有他的迁怒。顾青青，你太冲动了，报警影响学校声誉，我已经跟警察解释清楚了，就是女生间的小打小闹，让警察回去了，不就是一点小事，至于闹这么大吗？非要小题大做，学校那边希望不要闹大，你这么聪明，应该不用我多说吧？他的眼神里是明晃晃的指责，好像做错的人是我，可我明明什么都没做，为了维护学校的名誉，就要牺牲我自己吗？长这么大还没受过这种委屈。迎着辅导员的目光，我问帖子里的人换成你，你也觉得是小事？不好意思，我没老师，你这么开放，这对我来说是大事，你们想和稀泥，我不愿意，我爸妈没教过，我忍气吞声。小时候有小男孩打我，我直接把他按在地上揍，爸妈知道后立马给我报了武术班，他们说学了武术以后打人更准更痛，从那以后没人敢欺负我同学不行，学校也不行。去警察局的路上，我把赵叔发来的视频传到网上，是昨天下午我在家的监控视频，然后在警察局重新报案，登记回教室的路上，我被人拦下，2个染着黄毛的男生不怀好意的上下打量我，怀孕的校花好像更带劲了，走啊，跟我们玩玩呗，钱不是问题，只要你让哥几个高兴了。说完，2人对视一眼，笑得星号，路过的人都放慢了脚步，想近距离凑热闹，脸上的兴奋藏都藏不住，胆子大的人直接停下来起哄，哥们，我也想排个队，你可别哄抬物价呀。周围报校围过来的人越来越多，有人开头顺势，就有人接话，污言秽语不断，我气得发抖，胸腔里翻腾倒海，实在忍无可忍。站在人群中心，我记住了那一张张恶意的面孔，然后撸起袖子，放下包包，一脚把黄毛踹倒在地。另一个黄毛先是一愣，随后被激怒，骂人的话还没说出口，
就被一个飞踢踹飞，重重的摔在地上，然后找到开黄腔的男生，把人按在地上打，对方毫无还手之力。在武馆学了10几年，同龄的师兄师姐没一个打得过我，更别说这些细狗男大学生，再加上心里窝火，下手更重了一拳，一拳梆梆作响，人群有一瞬寂静，下一秒就炸开了锅，有人大喊顾青青，你凭什么打人？然后有人上去帮忙，也被我无差别对待，揍得鼻青脸肿。尤其是那几个嘴巴不干净的人，我这人不记仇有仇，当场就爆了。现场劝架的劝架，录视频的录视频，乱成一锅粥。忽然有人惊呼，你们快看贴吧！顾青青发视频回应了，之前发视频的时候手机没电，到警局充了会电才重新上传，因为视频太大，现在才上传成功。有个女生焦急大喊，你们不要再打了啦！我们都误会顾青青了。现场的人都是一愣，除了被我打的人脱不开身，其余人瞬间拿出手机开始吃瓜。这是一段长达10个小时的监控，从下午1点到晚上12点，我都在家里待着，要么在卧室，要么在客厅或者花园，一直没有出去过。有人翻出医院里那张照片，墙上的电子时钟显示下午3点18，监控里清楚的看到3点钟我在客厅陪几只狗看动物世界。帖子下面的网友不淡定了，那人真不是顾青青啊，真的假的？这个监控是真的吗？我学视频剪辑的，我敢打包票，这个视频是真的。之前被围攻的人挺起腰杆，我就说不是他吗？一群无脑的键盘侠道歉，这是哪里的别墅啊？也太大了吧！顾青青住得起别墅吗？监控里有那个老男人，就算没怀孕，包养也是垂了眼瞎呀，看不出来这是一家4口吗？他是顾氏老总，我终于想起来了，我就说怎么那么眼熟？沸腾的网友总算冷静下来，回想起之前怎么黑的笑话，后背惊起一身冷汗，把之前跟风黑的留言删个一干二净。等他们吃完瓜，我要揍的人也做完了，7、8个大男人痛得在地上打滚，哀嚎声不断，场面异常壮观。这下我心里舒坦了，背起包包，刚想走，一声怒喝把我叫住，顾青青，这里是学校，谁允许你这么胡闹？我转身是辅导员，带着校领导来了，3、4个人站在不远处，看着眼前的场景，脸色铁青。辅导员在一边添油加醋，院长顾青青不顾学校声誉随意报警，还在校园里打架斗殴，引起校园恐慌，行为极其恶劣。我建议给顾青青记大过留校查看处分，他说的义正言辞，我怎么会听不出来他话里的假公济私虚伪？我不卑不亢，是他们嘴巴不干净，说要拿钱税。我法律明令禁止星号嫖娼，我这是替警察叔叔教训他们。院长听得满地哀嚎，气得眉毛倒竖。歪理学校严禁打架斗殴，你捅出这么大篓子，必须接受处罚。我咬牙，凭什么？明明是黄毛先侮辱人，那个有个女生虽然害怕，还是站了出来。我录了视频，就是他们几个先骚扰顾青青的。我诧异的看向她，她不好意思的笑了笑。对，我们都看到了，可以作证。他们说的可难听了，谁听了都想打人。顾青青算是打得轻了，又有几个人为我说话，场面变得不受控制。院长呵斥，够了，打人就是你的不对，不用找借口。顾青青，你跟我到办公室，好好反省一下今天的行为，今天之内交一份8000字检讨。写检讨不是我的错，为什么要写检讨？我心里窝火。谢娜没说话，脑子里盘算着用法律的手段维护自己，突然听见一个熟悉的声音，青青做什么？要让他写检讨，声音不疾不徐，透露着上位者的威严。看见来人，我立刻红了眼眶，今天受到的委屈一股脑涌了上来。爸，辅导员眼神不屑，家长来了，又如何改变不了任何结果？旁边的院长眼神毒辣，一眼看出来人不简单，感觉在哪见过他，谨慎的没说话。同行的另一位领导渐渐瞪大了眼睛，在院长旁边低低说了些什么。院长先是一愣，随后笑得亲切，顾董大驾光临，沈某有失远迎啊，顾青青的事都是误会。呵呵，误会没有让他写检讨的意思。我眼睛瞪得老大，刚才凶神恶煞的，我爸一来就和颜悦色，还想粉饰太平。辅导员角色白了白，一看院长这架势，突然意识到来人身份不简单，顾长林司毫不给人面子，他沉下声音，我女儿为什么打人都没查清楚，就要他写检讨。院长有点慌神，肯定不能承认错误。他稳了稳心神，顾董您有所不知，都是辅导员的一面之词，让我错信了谣言，学校肯定会严惩这样品行不端、行迹恶劣的人。此话一出，辅导员身子一晃，脸上血色尽失。我翻了个白眼，刚才不是很厉害吗？怎么这下害怕了？我爸拍了拍我的背，示意我去上课，剩下的他来处理。我听话的背着包离开了。这回院长没拦我，笑眯眯的让我走了。刚才发生的事已经传遍网络，所以当我走进教室，教室里瞬间安静，所有人齐刷刷看向我，眼里没了鄙夷和轻视，只有愧疚和心虚，似乎还有一点崇拜。没错，就是崇拜。我180的视频上了热搜，了解前因后果后，网友更疯了。这个姐姐长得这么好看，身材这么辣，打人也这么厉害。呜呜姐姐，我可以狠狠的抽，我不要停。到底是谁在造谣啊？心思这么恶毒，我有内幕，好像是小姐姐室友她自己怀孕了，怕被人知道，所以穿了小姐姐衣服，我却这么恶心，真是林子大了，什么鸟都有。小姐姐快换寝室，这种人指不定还会干什么坏事呢。小姐姐快跑，因为视频里我干净利落的身手，同学们私下叫我女侠，还有人求我教她打架。
刚下课，学校发了一则通知，某某辅导员因滥用职权诬陷同学被学校解雇，8位学生寻衅滋事，恶语重伤记大，过留校查看处分同学们都看到了，瞬间哗然，我又成了焦点。我默默欢呼，老爸太给力了，然后顶着神色各异的目光，大步离开了教室。回到寝室时天已经黑了，刚到门口就听见里面的争吵，你为什么跟人说是我假扮青青？我们是室友，你帮我一下不行吗？我真的不能被别人认出来。医生说我的胎儿不稳定，不能受刺激，凭什么要别人为你的错误买单？哎呀，你们都少说几句，你们3人僵持不下。刘子涵突然变了脸色，辅导员不是说了不让报警，你怎么又自作主张，快点撤回？李云噗呲一笑说，你以为网上买东西呢？说撤回就撤回，还有你是不是忘了？辅导员被开了，没人帮你说话了。刘子涵如坠深渊，朝我崩溃大喊，顾青青，你非要这么赶尽杀绝吗？我本来就没错，我问心无愧，我只是做了正常人应该做的事，犯错的人应该受到惩罚。我刚想开口，刘子涵突然跳上椅子，他脸色涨红，情绪激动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你轻轻松松就评上校花，我拼命拉票还是输给你，凭什么？老师永远只看得到你，奖学金从来没有我的份，凭什么你有个有钱老爸，而我要巴结富二代？上床的时候他还喊你这星号的名字，我费尽心思怀上孩子，他也叫我打掉你，为什么总是压我一头？他歇斯底里的喊叫完全颠覆了他平时的形象，把寝室几人都镇住了。我有一瞬间的愣着，因为这个，所以他陷害我不是校花会死，我专业年级第一，奖学金不给我，难道给狗吗？你一个月生活费5000还不知足，很多同学每个月1000生活费也从不抱怨，你要是嫌少可以去兼职，没人比你巴结富二代，不要总是怪别人，没人欠你的。刘子涵疯了，一般大笑，都是你们逼我的，我要你们所有人都欠我花落。他猛地从椅子上跳下来，重重的摔倒在地，啊的惨叫了一声，我的肚子，我的孩子。顾青青，你为什么要推我？你杀我的孩子，你这个杀人犯！警车和救护车同时开进校园，又匆忙离开，同学们议论纷纷，一会儿传校花打死人了，一会儿传有人在厕所生孩子了，传言越来越离谱。我在手术室门口焦急的等待。当医生告诉我刘子涵没事之后，我长长的舒了一口气。刘子涵以为摔一跤就会流产，趁机陷害我，没想到他的身体素质很好，只是把脚摔骨折了。我到病房看他，却对上他怨毒的目光，就算我没流产，你也推了我，我要告你杀人未遂，没轮到我开口。一个警察插话，顾青青同学给我们看了监控视频，是你自己从椅子上跳下来，没有外人动手，请注意你的言辞。警察说的掷地有声，刘子涵愣住，一个劲叫嚣着不可能，说我贿赂了警察，警察直接甩出视频，这下他不说话了。刘子涵疯狂摇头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有孩子，你们不能抓我，滚开，别碰我。我叫来医生给他注射了一针镇定剂，看着他惨白的脸，我没有心软，人总要为自己的无知付出代价。我澄清了医院看病的事以及刘子涵造谣我的事实。学校开除了刘子涵学籍。过了2天，有人来收拾刘子涵寝室的东西。我刚下课回来，一对老人跪在我面前，我们代表子涵向你认错，求求你好心人，我家就他一个老来子，求求你不要追究他的责任。子涵，他确实做错了，我们向你磕头，好心人。我阻止不了2位老人磕头，直到我答应他们，他们才佝偻着身子，拖着几大包行李离开。我望着他们的背影，长长叹了一口气。一边那边告诉我，刘子涵因为承受不住压力，精神失常了。2位老人从早到晚照顾他，他母亲总是以泪洗面，家里好不容易出了一个名牌大学生，结果人疯了，未来也毁了，他们只有寄希望于他肚子里的孩子。8个月后，刘子涵顺利生下一个孩子，2位老人把孩子抱走养在膝下，没有让孩子跟刘子涵接触，他被养歪。当然，这是后话。刘子涵退学后，我的生活没有变化，只是最近几天总觉得有人跟踪我。这天我来到小吃街买土豆，路过一个巷子时，突然被一只手抓进去，是那2个黄毛，巷子深处还站着10多个社会少年，看着我的眼神不怀好意。黄毛咬牙切齿，顾青青惹到我，你别想好过，今天你喊破喉咙也没人来救你。说着，他拖着我想把人拖进巷子里边的小门，不过他没拖动。事后响起了乌拉乌拉的警笛声，一瞬间，几个警察持枪涌入小巷，呼啦啦，一行人蒙着头被警察带走了。隔天，名校大学生伙同社会青年意图行凶一事上新闻，我爸担心我的安全，早就派了保镖暗中保护我。那天一有情况就报了警，幸好警察也及时赶到。本来他们害人未遂，情节不算严重，可是在其中一个人身上搜到了针头和毒品，警察顺着线索抓到了一个窝点，最后黄毛锒铛入狱。事情过去以后，生活重新变得平静，我申请了国外的大学，见识到了不同的风景，没人能够影响，我也无法阻止我前进的步伐，旅途中的经过将成为我的养分，在未来开出绚烂的花。全文完结。